黑 mini 雨夜起飞瞓尖冬。呢位39岁嘅司机伤咗头同颈，仲清醒，不过就因为醉酒驾驶被捕。成架 Mini Cooper 反咗肚，瞓喺尖东消防局对开嘅花槽。寻日凌晨近一点，司机沿梳士巴利道之路钻入康庄道时失控，炒车之后被困，要由消防员救出。